Ugly Beauty 演唱会一连几天在小巨蛋开唱，圈内明星好友纷纷低调朝圣。每年都会带着老婆儿子来看的林志颖，晒出今年跟去年的对比照，大家看起来都没变。不过 Kimi 从原本比9令还矮，1年后竟然暴风抽高，都快比9令姐姐还高了。林志颖也晒出另一张跟兄弟一起看演唱会的照片，照片中他跟没带林心如的霍建华，还有后面这位，猛然一看真的没认出是谁。网友还惊呼，该不会是韩国天王润来了？结果只是没化妆的信。照片曝光后，粉丝惊呼3位都是不老男神，真是太羡慕他们了，可以在 VIP 看演唱会。